维修师傅打死不会告诉你的维修小技巧：一、水龙头漏水一般是阀芯松动，首先撬开顶部装饰盖，然后用螺丝刀拧开螺丝，取下水龙头，用扳手把阀芯拧紧拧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二、洗澡用的喷头漏水，将喷头和软管分开，取下密封垫，撬开铜帽，抽出里面的软管，找到漏水点，用剪刀剪掉坏的部位，再重新接到管子上，这样就不会漏水了。三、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排水，先放倒洗衣机，拿掉挡板，拧开排水组件，把里面的堵塞物清理出来，就能正常洗涤了。四、燃气灶打不着火，不要再用打火机去点了，其实只是这个分火器堵塞。首先用牙签将上面的小眼捅开，然后在碗中加入洗洁精小苏打，清水稀释，把喷火器放进去摇晃几下，这样就清洗干净了。原样装回去，打开燃气灶，火力又大又均匀。六、马桶水箱上水不停，其实就是马桶进水阀的原因。关闭进水角阀，把上面盖帽打开，拿掉箱子，取掉浮漂杆，再把上面这个塑料帽拧下来，一般都是上面的胶皮垫脏了，把胶皮垫拿下来，用清水给它冲洗干净，再把这个小眼用针给它捅一下，再原封不动的给它安回去就好了。七、洗衣机不洗涤出现12报警提示，打开上盖，就是这个门开关出了问题，用砂纸打磨一下，这样就能正常洗涤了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实用妙招。